棉花糖里真的藏有巧克力蘸酱吗？只见国外有个老六在吃棉花糖的时候，竟然一不小心发现这里面居然还藏有巧克力蘸酱，他试着蘸了一下，竟然还嘎嘎好吃，嘿嘿。视频中同款的棉花糖咱们也买回来了。话说像这种款式的棉花糖，我还从来没有吃过呢。不过这个包装看着还挺精致的，而且拿在手上啊还挺有分量，所以这里面到底有没有蘸酱呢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那接下来咱们就直接把它打开，给大家揭秘一下，看看里面到底有没有巧克力蘸酱啊。哎，有人跟主播说他能闭着眼睛给我点赞，怎么可能？闭着眼睛根本点不了，好吧？假如闭上眼睛随便点几个数字，就是你这个月的零花钱是多少呢？我先来试试。天哪，竟然这么多，估计没人比我多了吧？不是吧，我这已经打开了，也没有看到有巧克力蘸酱呀，这是啥情况啊？研究了一会儿发现它还有一部分没有撕下来，那咱们就把它全部都撕开看看。哇塞，你们快看，还真的有蘸酱嘞，而且感觉很好吃的样子。嘿嘿，你别说，还是巧克力味道的，果然跟着老六能吃到好东西呢。